是不是我手机坏了？韩少卿，我给你发那么多信息，你也不回。 你别回，你千万别回。那万一打电话呢？打我也不接，不接。喂，你怎么才给我打电话啊？不好意思啊，今天下属太晚了。行吧，那你回家了吗？刚到家。那我也到酒店了，我们。 视频呗。啊，你等我一下啊，我还有工作要处理，2分钟就给你打过去啊。从容，我今天有点累了。啊。然后呢？我先睡了，你也早点休息吧。 挂了。就这么挂了？第一天恋爱就这么冷淡，还挂我电话，果然。 男人都是大猪蹄子，谁呀？客房服务。没人啊。温少卿。 今天就想见你，今天好累啊，让我抱一会儿。等一下，明天是门诊日啊，你不用上班吗？我赶早班机回去，还有几个小时。 要不要抓点紧，做点什么想做的事儿？嗯？你别看这种路边摊其貌不扬，但味道绝对正宗。你想做的事儿原来是这个，跟我好了一起吃饭，就要一起吃饭。佟律师。 你该不是会在期待别的什么事吧？才没有！你这人的思想很危险。嗯，好吃，尝尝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你说吧。 等一下，他几岁了，还能知道点什么？听我媳妇跟我说，你带了个姑娘过来，在哪呢？就是这个姑娘，你看这个，认识啊？哦，何止认识，我们俩。 我跟你说啊，你可算出现了。老板，再来一份炸猪排。好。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。这家店，好吃吧？好吃。爱吃的话，下次再来。嗯。哦，刚刚那个，你们很熟吗？你跟他提过我啊？
对啊，我跟他说你小时候翻墙头扯破了裤子。好啦，我开玩笑的。其实很多事跟他说，是因为他是一个特殊的朋友。他是我首次主动从鬼门关拽回来的。原来郭命交情是这个意思啊。我还记得他女朋友在手术室外拽着我，说无论他变成什么样，就算不能动也要嫁给他。可是那个时候我也算个半新手，我就站在手术台上很紧张，我就想一定不能失败，一定要把他救回来，让那个女孩亲口告诉他。魏医生你真厉害，他们一定很感激你吧。其实我更感激他，患者从复健到出院再到重新开始新的生活，其实这也是支撑医护人员的信仰，维护医生的初心。在拍什么？没什么，拍景色。看见那个扶梯了吗？我突然想起来小时候一件很好笑的事儿。我跟小伙伴打赌谁能扁下天桥，结果踩空了，摔掉了两颗大门牙。那你想不想再试试扁下天桥啊？爸，万一真的摔下去怎么办啊？你只管闭着眼，我拉着你往下走。反正摔也是摔我身上，怎么不相信我？才没有，走就走。